新中国成立后，国家的发展虽然受到了外部势力的限制，但是总体上发展却是越来越好。看着新中国越来越好，总有些跳梁小丑就不怕死的出来蹦跶蹦跶，不就直接被中炮兵营轰的大气都敢喘一个。在6月自卫反击战战场的亮山，中国军队因为不具备天时与地利，在正面强攻无法取得胜利的情况下，我军将领决定使用炮弹给军队炸出一条路来。亮山地处亚热带，树木枝繁叶茂，便于隐藏，而且在交通还不发达的情况下，去往亮山的路只有一条公路。更加让人忧虑的是，这条公路还正处在亮山加一沟的地势中，若正面进攻，我军战士伤亡必定不少。又因为公路两边山高林密，从侧面进攻，我军将士正好进了敌人的包围圈，诸方不利，我军只得出动炮兵、中远程炮弹进行攻击。在此次战争中，解放军一共调动19个炮兵营、306门炮，半小时射近万发炮弹，直接打服越军精锐。等一切尘埃落定之后，亮山外围只剩下一片废墟。也许当时的越南觉得自己能击退美国，获得苏联的青睐，自信心膨胀到以为自己能够和中国有一战的能力。也许是当时的中国表面上看起来让其他国家以为中国只是一直在搞经济发展，而国防力量没有什么进步，从而看起来好欺负。不管哪种情况，中国都不会让人轻视。中国一直以来就是以理服人，如果受到不该有的待遇，那么中国不介意用武力说话。